主料：玉米100克，猪肉100克，冬菇50克，鸡蛋2个，云吞皮500克。辅料：葱、料酒、盐、胡椒粉、鸡精、油、麻油、生粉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，用餐人数1到2人。玉米取干净晾干备用，冬菇热水煮软后切粒备用，葱切碎备用，免制猪肉加入适量玉米、冬菇粒、葱粒、鸡蛋一个，适量的盐、鸡精、油、麻油、料酒、胡椒粉、生粉混合后，顺着一个方向搅拌均匀至起胶备用。取云吞皮，加适量肉包烤云吞，云吞下锅煮熟后，加调味料扫味后即可，或单独煮熟，加入上汤吃。烹饪技巧：混合后顺着一个方向搅拌均匀至起胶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订阅本频道。